每个人都曾经期待过自己学生时代的毕业典礼，但是毕业典礼过后，大家就各自解散了。现在就有学校推出毕业文创市集，邀请毕业生一起到校同乐。许多学生期待的毕业典礼，不仅标志着一个重要阶段的结束，同时也是新生活的开始。而毕业典礼也是师生能齐聚一起彼此道别鼓励的时刻，校方总希望在这温馨时刻能为学生留下最美好的回忆。基隆市正滨国中就首创毕业三部曲，希望为毕业生留下最独特的国中回忆。我们希望能够给这一届的毕业生有非常难忘的毕业典礼。其实不止毕业市集，我们学校的老师为同学准备了毕业三部曲。我们的第一部曲是毕业露营，那第二部曲是毕业戏剧场，那这个毕业市集是我们的第三部曲。那我们想因为在假日可以让同学的家长可以一起来参与，然后也结合社区，让社区呢能够更了解正滨国中，来看看正滨国中这么一个优美的校园。正滨国中的毕业三部曲最特别的莫过于毕业市集的环节，在毕业典礼结束后，再将已离校的毕业生们迎接回母校参加市集，让学生们可以一边逛市集，一边待在学校聊起过往趣事，还能透过与现场摊贩交流互动来探索自我。因为我们正滨的孩子文化刺激比较薄弱，希望让他们看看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生活方式，然后这世界有不同的样貌展现他自己，引进了许多基隆在地的一些文史工作者啊，或者是文创啊，或者是一些手工艺，带给毕业生一个莫名的这种无法形容的一个难忘的回忆。是一个蛮创新的活动，将来可能可以各个学校一起联合办一个可能更大型的市集这样。毕业典礼是一个具有特殊意义的仪式，代表着学生完成学业旅程并迈入新的人生阶段。不管毕业典礼的形式到底如何，都包含着学校老师与家长对孩子的满满祝福。记者高维成、谢怡佑、吴定谦，基隆市中正区采访报道。